真正的原因是，西欧固然想彻底肢解巴尔干地区，但北约更大的动因，以及唯一有权利操控北约的美国，能通过轰炸南联盟攫取到更大的好处。当今的世界格局，很大一部分就是那场轰炸而促成的。通过这场轰炸，美国获得了长达近十年的经济繁荣，且相当程度地排除了俄罗斯在巴尔干地区的实际影响力。至于彻底解决西欧的安全威胁什么的，只能算是个天头。众所周知啊，北约轰炸南联盟根本就没有获得联合国的授权，所以在联合国的层面，这完全是一场非法的战争。在这场战争中，美国是主导者，英法德也都热衷参与，且一开始确实是西欧强烈要求美国出兵的。原因是当时俄罗斯在黔南地区有着深厚的影响力，虽然苏联解体了，经济上不值一提，但俄罗斯手里还有万枚蘑菇弹，所以哪怕借给西欧一个胆，也不敢单独轰炸南联盟，他们必须要请主子美国人来挑头才能干这件事儿。但是对于西欧来说，这一招驱虎吞狼之计的结果就是彻头彻尾的失败了。